好，大家好，欢迎大家来到这场议程。那提醒各位会众，我每一场议程都有 HackMD 笔记以及 Sido 连结。那你可以从 YouTube 聊天室或者是 Gather 的议程互动物件找到连结。那请大家多加利用。那接下来的主题是网络爬虫即学即用，透过 Python 快速收集人力银行的职缺资讯。由 Tony 由藤林主讲。那请大家和我一起欢迎我们的讲者。Hello， 大家好，我是藤林。感谢大家今天来参加网络爬虫的课程。今天要跟大家分享的是怎么透过 Python 来快速收集人力银行的职缺资料。那我是藤林，目前在国泰金控担任数据分析师，是在帮助公司做一些数据转型的工作。那我擅长 Python 来建制机器学习模型、网络爬虫跟资料视觉化。这是我这两年的演讲经验，分别在 PyCon、PyData、人工智慧年会及 MoCon 做一些分享。如果大家对于这些简报的内容有兴趣的话，欢迎大家在会后透过这个简报找到相关的简报的连结，找到相关的投影片，就可以看到我分享的内容了。那大家如果对于这些内容以及或者是对于今天的上课的课程内容有兴趣、有问题的话，欢迎大家透过下面的 mail 以及这些以及我的个人网站跟我联系。我目前在国泰世华银行的商业科分析科工作。那我们部门的职务是希望以数据驱动为核心，帮公司规划跟推动有影响力的商业解决方案。如果你加入我们的话，你会需要去组织一些跨部门的业务合作，让专案能够落地。那如果你还会一些，比方说建制监督式跟非监督式的模型，可以去预测客户的行为，或者是透过分群了解客户的样貌的话，其实都是非常加分的条件。那有兴趣的人欢迎透过下面的连结去投递履历，那我们就会邀请你过来面试。那先跟大家说一下为什么想要做这个分享呢？其实主要有三个原因。第一个原因是回馈，因为我认为自己在学习的过程中，不管是在学网络爬虫或者是做一些相关的分析的时候呢，我在网络上以及也有向许多身边的朋友去询问，那我想要再透过这个方式给大家一些回馈，在这边跟大家分享一下要怎么快速去写一个网络爬虫。那第二个是我有用这个人力银行的职缺资料做一个分析案，那会在下一场的 R1， 那也是希望透过这个分析案能够打开自己，去看让自己去看一下 Python 在劳动市场中有哪些的应用。那第三个是希望能够精进自己的技能，因为要做这个分析案，我们必须要有网络爬虫的技术，以及要做一些文本分析。那用这个方式，就是投稿一个演讲，可以强迫自己在精进这两方面的技能，其实也是非常好的一个练习的机会。好，那这是今天的课程大纲，主要会分成这五个部分。第一个部分是跟大家介绍几个常见的求职平台，然后我们会稍微说一下有这些职缺资料可以做什么。那接着我们就会进入正题，就是我们网络爬虫基本概念是什么，要怎么样透过网络爬虫，要怎么去实做出一个网络爬虫，以及最后的总结。那我们来说一下几个常见的求职平台。这是几个比较常见的求职平台，分别包括了104人力银行、111，然后 ES123 跟 Cake Resume 等等的。那如果我们把职缺的数量，各个平台的职缺数量跟成立时间拉出来的话，我们可以看到这样子的分布。那首先是104是时间最早成立，而且也是职缺数量最多的。那111人力银行的话，它大概是稍微慢一点，那职缺数量也相当多。那接着就是接着是 ES123 making 518。那其实近期呢有一个新的求职平台是 Get Resume， 那是最蛮新成立的，可是它职缺数量也已经蛮多的，已经跟 ES123 差不多了。那我个人其实蛮推荐，如果大家在求职的时候不一定要限制在特定其中一个平台，你也可以去除了104111之外，也可以试试像 Get Resume， 那这个网站那里另外还会去帮你做一些，现在上面有许多现成履历的模板，你只要去填一些资料就可以做出很精美的履历样式。好，那在这里我们选择的是
104人力银行作为我们的目标网站。那最主要考量的原因就是因为它的职缺数量是全部平台里面最多的。那104上面的职缺资料有哪些资讯呢？那分别有这些我上面列的这些项目，那包括了是什么样的职缺名称，那是什么公司开的，这是什么样的工作，有工作内容描述。那后面我们会比较关心的是它的待遇啊，它是全职还是兼职的工作，那这个职缺有没有要求什么样的工具，比方说这个公司职务会要求你要会啊，要会 Python， 它就会写在这边。但是有一些公司它可能比较偷懒，就没有在人力银行上面去啊，在这个栏位慢慢勾选说我要什么样的技能，这时候他就会直接写在其他条件，就是他就会用文本的方式，就不是上面这个已经结构化好的资料。那这时候我们就要再去除了看擅长工具之外，也要再去从其他条件里面把资料做一些修正回去，就是我们才能够完整的描述说这个职务它会需要哪些工具跟技能。那我经过一番整理之后，其实是蛮辛苦的整理过程。那整理之后你会得到这样子的表格，就是有职务的名称，哪一间公司，职缺的描述，职务的分类，什么产业的工作，然后它的月薪跟它的技能的 list， 就是需要技能的清单。那在这边跟大家提一下，因为我在下一场的分析案中，因为主要是for这个分析案去做的这个爬虫，那主要是希望讲给新鲜人听的，所以说我在这边处理月薪的时候，我是拿职务里面，职务通常会有最低跟最高的一个区间，我在这边取的是这个区间里面的最低值。那考量的原因是因为新鲜人通常会比较少一些，比较少因为筹码去跟公司做一些薪资的谈判，所以我在这边取的是最低值，那大家可以再依据自己的能力跟实力去再做一些，在求职的时候可以做一些增加这样子。好，那在这边就是取职务的最低值，它最低待遇，然后这边也有去描述一些就是程式语言的能力清单。那举个例子来说，像是这个软体工程师，他的这个月薪，这个职务的最低待遇是42,000，然后他会要求 C#、JavaScript 跟 SQL 的技能。好，那我们有这些资料可以做什么呢？其实这也是一个非常重要的问题，因为网络爬虫它其实是帮助我们收集资料这而已，就是让我们收集资料能够更快速更自动化。可是我们要回答的问题还是有资料可以做什么？那这边会去提一些，可是主要详细的分享会在下一场的分享。那在这边就简单跟大家提一下。那第一个可以有这些资料可以看到的事情，是我们可以看到说，劳动市场要求各个语程式语言技能的学数量，像是这边我们可以看到有 SQL， 然后 C++、JavaScript 跟 Python。Python 在就是6月到8月中间，他们都有6000个职缺，6000个工作机会。那以及我们知道每一个程式语言它的工作的数量之后，我们还可以再把产业的资讯拉出来，再把待遇的资讯拉出来，那我们就可以看到这张很精美的图，很精美的热力图。那怎么样去解析，就不在这里多谈，而是直接跟大家讲结论。其实这张图我们可以看到说，从产业的角度来看，各个产业它会要求不同的程式语言技能，像是银行业可能就会要求 Python 和 SQL， 然后 MATLAB 可能就不是一个加分的项目。那另外一个视角，我们可以看程式语言的通用性，是不是各行各业都会需要这个程式语言，像 Python 其实是蛮通用的。那第三个有趣的地方是，同样都是很通用的程式语言，比方说像是 Python 和 SQL， 那这种通用的语言我们还是可以去看它的待遇的比较。那其实 Python 在跟其他的程序员比起来，相对来说待遇还是相对比较好的。那我们有这些职缺资料，我们还可以再做一些职缺的分群，就是打破产业的角度来看一下 Python 有哪些应用。那如果你做这样子做之后呢，我们就每分群我们可以看到说，它有一部分的 Python 是在做数据分析，
跟一些机器学习的专案。那这个也是数据分析跟机器学习。那有一些是在做自动化测试跟产品测试，以及做一些云端服务、软件算法的开发、交互维运等等。那我们还可以再进一步去看说各群的职缺，那分别在6月到8月中间总共有多少的求职机会。那你就可以看到说6月到8月中间，以数据分析为例，就是它会有988加388个职缺数量，差不多是1400个。那大家可以在就是根据自己的想要发展的领域去了解一下，在劳动市场中它的职缺的数量是多少。好，那我们简单的讲过这些资料有这样子的应用之后呢，我们就可以来看一下网络爬虫的基本概念咯。那第一个是什么是网络爬虫呢？其实我们一般在浏览网页的时候，我们都是开我们的浏览器。那你可以看根据你的习惯，你可能有习惯用 Chrome， 习惯用 Edge， 可能习惯用 Firefox。那我们在浏览网页的时候，比方说这个是104人力银行，我们就会去跟伺服器说，诶，我想要看一下，比方说台北市，那是跟 Python 有关的职缺，那对方伺服器就会回传给你说，符合你条件的职缺数量有哪些这样子。那网络爬虫是什么呢？网络爬虫就是说，如果我们就不要用这些浏览器来发送跟对方伺服器请求资料，我们用我们的程式，也就是 Python， 去跟伺服器说我要什么资料，然后让伺服器回传给你。那这个就是网络爬虫。那为什么要用程式而不要用浏览器呢？那这样子用程式其实有一些好处的原因，是因为用程式的话，我们就可以帮我们把收集、剖析、整理资料的过程变得更省力。那这句话是什么意思呢？我们用浏览器去收集资料的时候，我们会把回传的结果从浏览器上面去复制职缺的名称、职缺职务的内容，然后他的要求的技能、待遇怎么样，我们会把资料一个格子一个格子复制到 Excel 里面，就是我们用浏览器的收集资料方式是这个样子。那用 Python 的话，因为全部都是程式码的话，我们可以直接在程式里面写好我资料剖析的逻辑，然后直接让 Python 去输出有系统然后结构化的表格这样子。所以说，我们把它写成程式码，那就可以去做自动化，或者是让我们把一些重复性的工作透过程式来直接完成。所以说，网络爬虫可以帮助我们在收集、剖析跟整理资料变得更省力。好，那我们来看一下，就是我们在104人力银行上面去搜寻资料的时候，那我们通常看到都是这种很精美的表格。那就是他跟你说你的职务名称、公司名称，那他有没有要求工作经历，那他要求的学历以及工作的地区在哪里。但是其实我们在爬虫的眼中的世界也是这个样子。其实程式码在看的话就是很单纯的，就跟你讲说，这里有30个工作，从0到29，那第0个工作是什么？第一个工作，第二个工作是什么？这样子。所以说，用爬虫眼中世界其实并没有我们用浏览器开的这么漂亮。那其实用这个其实是我们在程式码比较干净的资料结构。那在开发，有一些同仁，就是有一些朋友，他可能会去担心说，网络爬虫会不会去侵犯到对方公司的资料的财产权？那在这边就跟大家介绍一下 Robots 协议，就是如果你有这方面的疑虑的话，你在爬资料的之前，可以先去看一下这间公司他写的这 Robots 协议。那这个是在写什么呢？其实这个就是在写说，每间公司的数量都会去写说，如果你是 Apple 的网络爬虫程式，或者是 Apple 的爬虫方程式，或者是百度的，或者是 Google 的方程式，你允许你爬什么资料，不允许你爬什么资料。那在这里我就是去抓了 Facebook 网站的 Robots 协议，然后它就会显示在上面说，你是 Applebot 的话呢，
你不允许看哪些路径下面的资料，那你允许看哪些路径下面的资料。好，那所以如果你按照这个规范来做的话，就可以不用担心会不会有侵犯的问题。但是在这边也跟大家提一下，规范的协议是自发性的约束，没有强制性。那是什么意思呢？就是说我们的网络爬虫程式，它其实这边 user agent， 它其实是我们可以自己去设定，我可以去设定说我的爬虫程式叫做 AppleBot， 或者是我要叫做百度 Spider， 或者是你想要让你的爬虫程式叫做 Google Spider 好了， Google Bot。 那就是因为这边是自己去设定的，所以说其实是这是一个自发性的约束，没有强制性。那在爬取的过程中，其实有一个重要的精神，就是不要造成对方同事的困扰。那这是什么意思呢？就是我们在抓资，我们的目的是去抓资料，我们并不是要攻击对方的网站。所以说，我们可能可以不用要求说，比方说我一秒钟，不用要求说我要在10分钟之内发，对啊，比方说人力银行上面30万的时间全部抓下来。那如果你有这样的需求的话，可能就会，在1分钟之内发送可能500-1000个请求资料到对方的伺服器，这时候就会造成对方伺服器的负担，因为要同时瞬间处理这么大量的资料请求数量，就会让可能会瘫痪对方的伺服器，就是短时间内没办法提供其他的使用者服务。所以说，我们可以去放慢一些我们的速度，我们只是希望我们在收集资料可以更省力、更自动化。我们没有要攻击对方网站的话呢，其实我们就可以就是不用这么快，然后就不要造成对方公司的困扰。那我自己认为，如果你没有造成对方困扰的话，其实就比较不用担心后面有一些造成对方公司损失的问题。好，那在开始开发网络爬虫程式之前，其实有三件事情是我们要去评估的。第一个事情是要评估开发的成本以及是否有替代的网站。那我之前曾经有在 PyCon 台湾的社团里面分享怎么样去爬网络 Facebook 的资料，那就有朋友写信给我，就是说，欸，他想要用这个资料来建一个情感分类的模型，然后想问询问我可不可以帮忙开发。那听完这个需求，其实我们，因为我们自己有见过模型，我们就知道说情感分类模型、情感分析、情感分类，对，我情感分析的话，就是希望把文本去看出它是正向的情绪还是负向的情绪。也就是说，他如果我们听完这个朋友的需求之后，我们可能会去把比方1000个或者是10000个贴文抓出来，然后由人工去标出是正向还是负向的资讯。但是其实这样子对他们来说也是蛮费工、蛮辛苦的。那我听完他们的需求，就给他们建议说，那他们有没有考虑直接抓 Google Play 的资料？因为 Google Play 就是我们在下载程式的时候，然后我们可以写一些回馈，就是说这个 APP 很棒，他就会去写说，欸，这个 APP 很棒，或者是很差，哪里，然后就一二三四五分。那我就给他们建议说，那你要不要直接抓这个资料，然后你就可以，而且这是已经标注好的资料，他们可以更快速、更便利的去开发这个，去抓完资料之后，也可以更快速的去训练模型。那这时候他们有了这个替代方案之后，他们就不用去开发一个很复杂的爬虫程式去抓 Facebook 的资料，可以用比较简单的方式去抓 Google Play。那如果我们确定弄好我们的网站，我们一样可以去搜寻说是不是有人已经做过并且开源了。那其实大家在可以在搜寻，在正式开发之前，可以在 Google 的搜寻引擎或是在 PyPI 的网站上面去搜寻关键字。那因为现在 Python 是一个非常热门的语言，基本上绝大多数的网站应该都有很多人去做一些分享过了。那你就可以先去搜寻是不是有人做过，有人做过你就不用重新开发。那第三个是这个目标网站有没有提供 API？ 那 API 的话，它就会像刚刚我们看到爬虫园中的世界的刚刚的那张图，就是它是一个很干净的资料结构，我们不用去
重新开始用Beautiful Soup 去解析资料，然后慢慢的去从文章中找到特定的标签，然后去找我们要的资料。那典型的例子是像是 Descartes，Descartes 它其实我们是不用去很从头开始去剖析资料，可以直接 Descartes 他们有提供 API，那你就可以去直接到这个 API 去请求你要的资料这样子。那就是直接就很干净的。好，那我们确认完之后呢，我们就可以回来，我们就确认前面这些问题都没问题，我们就可以进行开发网络爬虫程式。那开发的之前，最后还是要提醒大家，就是要当个有礼貌的爬虫，我们是要取得资料，不是要攻击对方的伺服器。那我们来看一下怎么样去开发网络爬虫。那在开发的时候，我们会需要先观察一下我们的目标网站的架构。那大家来看一下人力银行网站，然后尝试在 Python 搜寻相关的职缺，搜寻 Python 关键字。那在搜寻完之后呢，我们来做一下尝试，就是我们来看一下说，我们去设定说我要的地区，比方说我要台北市。我要新北市，我要桃园市的时候，我们看一下这网址列，它会出现哪些查询参数，然后用这些查询参数下面的什么值来跟伺服器互动。那除了地区之外，大家也可以去测试一下说，那我如果要限定产业的话，它会出现什么值，然后它会出现什么参数以及值是什么，然后还有职务的类型跟更新的时间。那我实际带大家来操作一次。我现在已经来到人力银行的网页了，首页。那我在这边尝试搜寻 Python。那我在搜寻 Python 的时候，我们观察网址列，网址列这边有出现一个 keyword 等于 Python。那其实这边就是在说，因为我查询的关键字是 Python，那这时候回传的结果有全职总共有全部有6200笔职缺，然后全职总共有5941笔资料。好，那我们来做一下尝试，就是我们来测一下地区、产业，然后全职、兼职等等的参数。那我们为了让查询参数比较干净，我们先把这边清掉。然后地区这边就可以选台北市，按确定，按搜寻。好，那这个时候我们来看一下网址列有没有出现什么查询参数呢？他说前面一样是人力银行的网站，那问他后面就开始是我们的查询参数，也就是 query string。那我们开始往后找，会发现有一个英文单字叫做 area 等于6001001000。那我们从英文单字的意思，我们可以去猜测说，这个应该就是指地区。那后面有一串代号，因为我们是搜寻台北市，然后跑出这个 area 等于这个6001000000，就是我们就可以猜测说，这个应该是台北市的这个地区的代号。那我们也可以再多做一下尝试，比方说我来看一下新北市，确定，搜寻。那这个时候，我们可以看说，这边 area 它就从001002变成是零零，从001变002了。所以说，我们就可以猜测说，咦，那我们是不是只要换这边的县市，就会透过这边的 area 的查询参数去跟伺服器互动？那因为有这样的猜想，我们直接来做一下尝试。如果在这边换成600003的话，送出请求。那其实我们会发现说，咦，这时候我们查询的县市已经变成宜兰县了。所以说，我们知道透过这样子的操作过程中，我们就知道说，我们在这边替换不同的县市，它会透过网址列的 query string，它有不同的地区的代号，然后去跟伺服器要资料。那伺服器收到我们的请求之后，再把它查到的资料去回来给我们，就显示在下面，就会有一些全职、兼职，跟全部的职缺的资料。好，那我们练习完
地区之后，我们来测试一下产业要怎么设定呢？我先把地区清掉，我们来找一下产业。那产业的话就是公司相关，然后我们可以在这边去搜寻，我们比方说我要金融业，很确定。那金融业总共有10000笔职缺嘛，那我们来看一下说上面的 Career Stream 有哪些变化呢？那我们可以这样一样是往后找，我们会发现说有一个 INDCAT， 这个查询参数其实很像是两个英文单字，分别是 Industry 跟 Category 这样子。所以说，我们可以猜测说，哦，那这个 Career Stream 就是查询参数，应该就是我们在用使用来查询不同的产业。好，那这边我们也练习过，产业的类型。那因为逻辑跟刚刚地区一样，所以说就不在这边多做练习。可是大家要记得，产业的话，它的 Career Stream 是 INDCAT， 后面会用到。那接着我们还要再继续练习说，我们要知道说，这边全职、兼职跟高阶工作以及其他有一些派遣的话，它的 Career Stream 又是什么呢？我们可以看一下上面的，大家可以观察上面的网址。那因为我自己观察过，所以说直接跟大家讲答案。那我如果要切换全职、兼职的话，它会反映在 RO 这个参数。那我们来测试一下，我点全职的时候 RO 会变成1，点兼职的时候 RO 会变成2，高阶的时候 RO 变成3。好，那这个是全职兼职。那另外还有一个参数，其实也是蛮实用的。那就是这个更新的日期。那更新的日期有分成本日最新、3日内、1周内、2周内跟1个月。那这个参数其实为什么有用呢？是因为如果有一个职缺，它放在人力银行上面已经放了3个月、半年都没有更新的话，其实我会猜测说，这个职缺应该已经找到合适的人选，而且已经在工作了。那还在上面，应该只是公司忘记把这个职缺关闭了。好，那所以说我们来看一下，如果我要点本日最新的话呢，它上面又跑出了多一个查询参数，叫做 is new。那 is new 的话，我自己猜测应该是说，是不是在几天之内的新工作？所以说本日最新的话，就是当天的新工作，以及3天内的话，这边 is new 等于三天内的新工作，1周内的新工作，以及14天内的新工作等等。好，那透过这样子的练习，我们就知道说，我们是在我们这样子点选一些查询条件的时候，是透过 Query Stream 来跟伺服器要资料。那地区的 Query Stream 是 Area，那公司产业的话是 INDCAT。那如果你是要全职兼职的话，全职的话是 RO 等于一。那如果你是要职务是不是在多少天内更新的话，比方说30天内更新的话，就是 is new 等于30。好，那我们知道这个之后，我们再回来简报。好，那这边是刚刚跟大家说的，如果你换成是现实的话，它会反映在 Area 它这边会变成从这不同的值就分别代表不同的县市。那如果你是产业的话，它会反映在 INDCAT。我们在这边选择不同的产业的时候，这边的值就会被替换。那如果你是要全职兼职的话，就是 RO 等于一，RO 等于一，RO 等于二，RO 等于三。好，那我们知道说地区、职务类别、产业都可以透过代码来替换的话呢，那我们下一个问题就来了，就是说全台湾这么多个县市乡镇，有365个乡镇，那难道我要在网上上面一个一个点，点完365个之后，我才能够知道说各个地区的代码吗？那显然这是非常不切实际，因为它实在太累了。所以说我就做了一个假设，我假设地区应该会放在这张资料表，就是地区的代码应该会放在104人力银行网站的某一个地方。那所以说我们要希望能够找出这个代码表，找到之后我就可以用这个代码表来去跟伺服器去查要我要的，索取我要的资料。那我经过一番搜寻之后，其实它有
它确实是有放在网站上面，而且它是放在这个地址，就是比利时的人民银行的网站上面。那我先给大家看一下这个实际的结果，然后再来跟大家分享这个要怎么去查。好，那我就可以圈选这个地址，然后右键复制。我们可以开一个新的分页，按接上。这时候我们就可以看到说，这个资料，这个 area 点决程的资料，它是用 list 的方式存，然后这个存里面又有分，台湾地区下面有很多个县市，台北市有新北市有宜兰县，那这个县下面，这个县市下面又有各个区行政区，比如说台北市中正区、大同区、中山区，以及各个区的代码是多少。就001、001、003是同山区，然后松山区的话是004，大安区的话是005这样子。好，那我们确定说，这个真的有一张资料表，它放在104上面。那我们接下来就可以开始看说，就可以开始看说要怎么样去找到这个呢？跟大家分享，我自己在找的过程中是这样。就是我会先去找其中一个县市按搜寻，之后呢，我就会先看到说台北市的时候是6001000100，然后再1000，就把它复制起来。那复制起来后面，我就会回到首页，然后我会用刚刚有介绍过的开发者工具。那我们来去这边有一个网路，它是会在监，它会监听浏览器在跟伺服器送出，浏览器送出哪些请求给对方的伺服器。那我们会在这边按重新整理，就更新一次。那我们可以看到说，它这边有送出了，这边有送出了120个请求。那我们可以看一下说，台北市的职缺有没有在这个里面呢？我就按 Ctrl F。然后把台北市贴过来按查询，那这时候他有说这两个请求里面有包含到我的这个资讯，那我们点开来看，那第一个请求它是放在 Query String 里面的话，那其实并不是我们要的资料，因为我们希望它是要请求某一个网址之后的结果，不是在这已经是我们知道特定的代码之后，然后才放在 Query String。那另外这一个的话，它其实也不是，因为它是记录说，我现在在首页的前一个网站是在查台北市。那我就先把，既然这两个都不是我们要的，我们就把它清除掉。我们回到这边往首页，那我们可以猜测一下说，地区的话，我们可以点地区的功能，它会有一些弹出一些相关的资讯，我们就把它点击一下。那点击一下，它就出现说，有这么多个地区，有台湾，那有大陆，有其他亚洲地区，那地区下面有很多县市，县市下面有很多行政区，那我们可以猜测说，那我们要的资料应该就是这一个。那我们再回来看一下，我们在这边再重新再搜寻一次台北，这时候他就说，在我们刚刚刷新清掉这些，刚刚有清过一次请求之后，现在剩八个，那这八个里面有一个地方有一个请求有包含到我们要的资料，而且它是放在回应里面，那就是我们要的。那我们回来看一下，那回应它因为是比较是一串文字嘛，我们可以用预览的方式来方便我们阅读。那我们就可以来这边看，这边有这么多的行政区，然后有行政区下面有很多县市以及县市的代号这样子。那其实我们只要找到这个东西，那就是我们刚刚要看的这个地区跟代码的对照表，那我们就可以把这一个网址复制起来，然后我们放到网站上面，看一下是不是真的是我们刚刚看到的。那结果确实是，所以说我们就是要用存下这个网址，然后让 Python 去查这个网址的资料，然后就可以去找到各个行政区的代码了。好，那我们再回来
那我刚刚示范了一次怎么样去找地区的代码，那大家也可以去练习一下说看一下找不找得到产业的代码。那这个也是大家可以花点心思去练习，那其实都会帮助你培养在开发网络爬虫程式的一个敏感度，让你未来在开发时候变得更快。好，那我们接下来就要去谈一下说一些开发爬虫的小技巧，可以让我们爬的速度变得更快、更有效率。那主要这边是讲摘要模式跟列表模式。那我先讲结论，就是摘要模式它每个分页只有查到20笔资料，但是列表模式每个分页有30笔资料。那我们要用哪一种模式，其实是取决于我们是用冷阅读，左边这种比较友善，右边这种可以一次可以看到比较多资料的话，比较适合我们用来开发爬虫。那我们实际到104的网站上面来操作一次。我在这边搜寻 Python。那 Python 总共有6200笔直觉嘛？那我们可以看一下说，如果用摘要模式的话，它确实是刚刚说的有一些摘要的资讯。列表模式的话，它就是比较自适一些栏位的规格这样子。那我们来看一下说，它的差别是用摘要模式是20笔资料，那它因为每次会显示比较多讯息，所以它就只能显示20笔。那我们就可以想一下说，如果我同样有3000笔资料的话，那我每次如果只显示20笔资料，那我需要送出看150，跟对方伺服器要150次资料才能够把3000笔资料抓完。但是我如果一次回传30笔资料，那我觉得这时候我只要请求100次，就是就可以去抓完我们要的资料。所以说，一个是150次，一个是100次。那显然是100次的话是更有效率，是更有效率的方式。那大家也可以看一下说这边的摘要。它上面有一个模式的heuristic 查询参数，那我们就继续往下找，会看到一个 mode 等于 s，那 s 的话代表是摘要模式。如果我点列表呢，这时候的 mode 它就会变成 l。好，那这个就是摘要模式跟列表模式的差别。那我们在开发的时候，其实就是用列表模式来做会比较合适。那接下来我们要去讲一下说，我们要去细分查询条件。为什么要细分查询条件呢？是因为我们查回来的资料每次最多就3000笔，那可是我们实际的结果应该要有上，可能要有好几万笔资料。那我们来看一下说，台北市有查询之后呢，它总共有73000笔资料的笔直缺资料，但是我们实际看它显示的分页数量就只有100笔，列表模式的100笔。刚刚说列表模式每一页是30笔资料，那100页的话，它最多也只有3000笔资料。那显然后面有7万笔资料都被忽略了，就被跳过了。那这时候我们怎么办呢？其实我们可以一种处理方式就是，我们不要一次抓台北市这么大、这么包含这么多个行政区的范围，我们可以去细分到只查特定的行政区。那特定行政区的话，它只要直觉数量就不会这么多。那我们来看一下，在实际上在能力行的网站上面来做一次。好，那我们来看一下，我把 Python 拿掉，我只要台北市的资料。那如刚刚说的，查询台北市的时候，总共有73000笔资料，可是它只给你100页，100页资料之后的资料它不给你。那这个时候，我们就可以去细分我们查询条件。比方说，我就不要一次搜寻全部的台北市，我只要其中一个行政区，按确定，按搜寻。那这时候我们就看到说，中正区它其实直觉数量是5900笔资料，那其实就已经相较于73000笔被忽略了7万笔资料，那在这边只被忽略了2900笔资料。但是我们的目标是希望把全部的直觉都抓回来。我们不希望有
一些些资料就一部分，一大部分的资料都被忽略掉了。所以说，这时候我们还可以再去做一次条件的细分。那我们可以到公司相关，然后有一个产业，我们会去做一些设定，就是比方说我要查台北市中正区的批发业这样子。那查完之后，我们再去查台北市中正区的大众传播。再来中正区的一般服务，再来中正区的制造业，我们把中正区的产业一个一个抓完之后，我们再去换下一个行政区。这时候我们就用条件组合的方式将它组合，让我们的查询结果能够尽可能的让每一个组合下面的职缺数量不要超过3000笔。那我们就是把每一个组合查完之后，就可以去把完整资料抓回来。我们来看一下。中正区的批发零售业搜寻，原本是5900，那现在只有620笔资料了。那我们再去换其他下一个产业。好，这时候就中正区的大众传播业只有150笔资料。好，那透过这样子的方式，其实我们就已经把就是用，比方说用回圈，然后把行政区下面的所有产业这样子。用回圈逐一的去查询过一次，那我们就用交叉组合，那我们就可以突破系统限制3000笔资料的限制了。那我们再回来，那我们来看一下说，现在这个要是要讲说要去处理动态网页，动态网页的话，给大家看一下这是在说什么。好。那我们来看一下台北市，台北市的职缺，然后有不限制产业，总共有7万笔资料。那我们用，大家可以留意一下，说这边的 bar 的长度比较长。那我往下滑的时候，它 bar 变得越来越短，而且不断的往上跳。那这个代表什么意思？这代表说伺服器它不是一次把3000笔资料全部给你。它是分30笔、30笔，每次这样逐步给你，而且在我们往下滑的过程中，它自动帮你去新增新把新的资料放在下面。那为什么网站会这样子设计？其实是跟使用体验有关。那为什么会这样子设计呢？就是因为说，我们可以设想一下，如果伺服器一次把3000笔资料给你，那首先当然是伺服器它会有承受比较大的压力，它会需要比较多的时间。查询时间，而且你在使用的时候，你也会需要比较多的时间去读取这3000笔资料，可能会吃掉你更多的时间才能够开始使用。所以说，现在大部分的公司它都会把网站设计成是这种动态式的，不管是我们现在看到的104人力银行，或者是 Dcard，或者是10，或者是 Facebook，其实我们在使用的时候都可以发现，它是往下滑到下面的时候。他再给你一批新的资料。好，那这种动态网站怎么办呢？其实我们一样是可以爬虫的，我们只要把找到一下它的规律，然后就可以来完成爬虫了。那它的规则怎么找？我们来点右键，有个检查的功能，然后有一个网路，我们把一些旧的查询清掉。那我们来开始往下找，我们再把左边的网页往下滚动，我们来看一下它有哪些多送出哪些请求。好，那你可以去检视一下这里面这么多个东西，就是这么多个请求，21个请求里面，你可以用刚刚说的搜寻的方式去找，说我们要资料在哪一个请求里面。那你搜寻过后，其实你会发现它是在 list。好。在这个请求里面，那我们可以看一下说，大家可以看一下，好，大家可以看一下说，这边的网址，我们刚刚一直往下滚动，让它去加载新的资料。其实它网址变动的东西，只有在于说中间的第二行的 page 参数，目前的 page 参数是10，那往下滑是11、12、13、14。那其他的查询参数，
其实是都没有变动的，就是包括地区啊，或者是排序，或者是模式等等都没有变动。所以说，我们发现说，哎，其实我们往下滚动，那网站它只是把这个网址里面的 page 参数把它加一，然后放到再跟伺服器要新的资料。好，那我们发现这个规则之后，其实我们在开发爬虫程式的时候，就只要去换我们中间的这个 page 参数。比方说，我就透过回圈去生成一堆，可能1到100的数字，那我们就可以把完整资料抓回来。好，那我们回到 PPT 就可以看到说，其实我们在左边的网页往下滑，它就会生成很多动态的请求新的资料。那新的资料的话，我们就去看到说，欸，它变动的规则只有在中间这个 page 参数，其他是没有变动的。好，那我们再接着讲，我们前面说我们会透过地区跟产业做细分，让我们可以把完整的资料抓回来。但是呢，这样子做有一个好处是，假设特定的条件下面，就是比方说台北市的职缺数量太多，我们用细分可以把完整的资料抓回来嘛。但是它也有缺点，在于说特定的县市跟在不同的县市，它的产业结构很不一样。比方说台北市可能金融业和科技也很多，但是在花莲县的话，金融业跟科技也可能数量就没有这么就很少。那很少的话带来的影响就在于说它的职缺数量不会每个都有100个分业。像现在画面这个为例，台北市的其中一个产业，然后它的职缺数量只有6笔资料。那6笔资料的话，我们知道它只有一个分业，那我们如果还用这个条件县市跟产业去跟伺服器要说我要第二笔第三笔资料的话，其实伺服器也会回传跟你说，欸，我没有资料了。这时候其实不只会浪费伺服器的时间，也会浪费我们的时间。所以说我们就可以想一下说，有没有一些规则可以让我们去做一些判断，说哪些条件只需要爬到第5页，哪些要爬到第20页，哪些要爬完。那我自己观察一下，我就发现一个规则是说，如果我们的资料笔数，就是我们查目前的分页，比方第一页它有查到30笔资料，那30笔资料是属于列表模式的，就是上限，有达到上限，所以说我就可以推测说，有达到上限的时候，它的资料笔数就会是后面还有新的资料。那如果它没有达到上限，比方说它只有29笔，那它没有上限的话，我就知道说，哦，那它应该是后面没有新的资料了。所以说，那如果我发现说，资料笔数少于30，那这时候我们就可以在回圈里面加个 break， 就是打破回圈，那从这个回圈跳脱出来。因为这样子做有很大的好处，就是节省我们的时间嘛，因为它只有实际上只有一个分页资料。它只有6笔，我们就跳脱回圈，没有必要再去请求第2到第100个分页的资讯。好，那我们接着开始实际开发网络爬虫程式。那实际上我写完的 Python 爬虫程式就是这22行程式嘛。那这22行程式码的话，它会要执行2个小时就可以把32万笔资讯都抓回来。那我们会分成这5个练习来把这22行写完。第一个练习是说，我们要练习跟伺服器建立连线。我们平常是用浏览器来浏览104人力银行，那我们现在改成用 Python 来去浏览人力银行，去跟人力银行的伺服器请求资料。那第二个练习是，我们要透过回圈来自动抓取资料，就是我们可以透过回圈自动把刚刚发现的 page 参数去生成从第1页到第100页的网址这样子，然后去自动去跟伺服器请求这100个网址的资料。那第三个练习是说，我们在网址，因为我们说每个查询它最多只有3000笔资料，所以我们要做细分，要按照地区跟产业来做细分。那第四个练习就是，我们需要有一些容错机制。容错机制是，就是当我们比较长时间、比较大量的在请求跟伺服器请求资料的时候，那
难免对方伺服器会遇到一些，比方说不稳定，或者是有很多人同时跟伺服器请求，只要他忙不过来的情况。那这个时候我们就需要有一些容错机制，就是当我们要的资料没有正常回传的时候，那 Python 可以继续执行，不要因为一个小错误就停下来不动了。那最后一个是第五个练习，就是我们辛苦的爬完资料之后，我们要想办法把资料保存下来，这个是第五个练习，去把它存成是 CSV 或者是 Pico 或者是 TuSQL 等等的。好，那我们来看一下我们这个爬虫课程的 Python 语法。那在这边 Python 语法它主要会分成这几个部分，就是先载入套件，然后再来是爬虫的实作。那下面就是我的刚刚在投影片中列出的几个练习议题，分别是要跟用 Python 跟伺服器建立连线，用回圈，要细分查询条件，要容错跟保存资料的方式。那我们先来看一下这边。那我们开启 Python 之后，我们可以直接来载入我们要用的套件。在这里，我们只使用 request 跟 pandas 这两个。那下面这个 click output 是指说我在爬虫的过程中会让它 print 出一些我目前的进度。那因为县市跟产业的组合起来，项目实在太多了。那会让版面变得有点杂，就是我定期就给，会让它的 output 清除掉。那总之我们就先让它采用这些套件和执行。那执行之后，我们到第一个练习题，是希望让 Python 跟伺服器建立连线。那我们来看一下，就是说我们会希望，刚刚有透过开发者工具，我们有拿到一串网址，我们希望让 Python去请跟这个网址请求资料。那请求资料的话，我们希望把我们看到的结果存成像是这个表格一样，就是里面会记录说这些植物的类型、植物名称，然后一些公司的地址等等的资讯。好，那我们来实际做一次。我们会先在这边，在人力银行。这边是人力银行的网站，然后我们把它重新整理，点击右键，然后有一个检查的功能。我们来看一下，这边有一个网站，我们刚刚有说会往下滑去看一下它送了哪些网址。这时候我们可以看到说它送的资料其实是这个网址，所以说我们就把网址复制过来，然后用我们就会怎么做，我们会用 UI 咯，把这个网址存成变数，然后呢我们用 ISP 等于用 request 套件，点开，我们用呼叫 URL。那我们来看一下 ISP 的文字是什么，按送出讯息。那当我们用 Python 去送出跟104的网站说我要这些资料的时候，可是我们实际上并没有看到像上面这样子的结果。所以说我们就合理猜测一下，应该是被104的网站侦测到这是一个爬虫程式，这不是一个真的浏览器。那我们这时候，我们可以让我们的 Python 程式长得更像一下，更像一些浏览器。那我们就会去到我们的这个标题开发者工具下面有一个要求标题的 request headers。那我们就把它找一下。会有一些参数，像是 user agent， 就是有，如果我们在开发爬虫程式的时候被阻挡之后，第一件事情就是在我们的爬虫程式中加入 user agent。那我们就会在这边，在我们的爬虫程式前面加上 headers 等于，
那我们加入一个 headers，然后把 headers 放在我们 Python 在跟伺服器要资料的时候，我们会在这边把我们的 headers 放进来，然后再重新请求一次，看会不会有资料。但是实际执行的时候，它还是一样没有成功请求到资料。那这个时候呢，我们再来猜测说，如果 headers 加入 headers，加入 user agent 还是被侦测出来是机器人的话，那我们再继续找一下其他的参数。那我们往上找一下，比较常用来侦测的有可能是这个 referral。referral 指的是说我在进到这个页面之前的前一个网页是什么。所以说我们就在这边去加入第二个 headers。第二个 header 就是跟他说，我并不是直接就到你这个网站。而是我在来到你这个网站之前在哪里？那在这边后面其实有一些查询参数比较复杂，我们就先把它删掉，让我们的程式变得干净一些。跟他说我是从首页104的首页来的，然后进到你的这里这个网址里面。那这时候我们再执行一次，看会不会就有资料了。好。那你看，我们现在就已经有成功的查询到资料咯。那这个时候，我们再看一下说，这应该是看起来像是 JSON format 的资料，所以我们可以在这边改成点 JSON，按送出，重新再查询一次。好，这时候我们就可以看到我们要的资料已经有在 list 里面，然后 list 里面有很多的资料。好。那我们接下来再把我们的 request 的程式码把它变得更干净一些些，就是有一些是网站用来统计一些他们的流量或者是来源资料，不是我们要的参数，我们可以把它删除掉。像这边可以删除，这边不知道在做什么，可以把它删除。如果删除之后没办法成功请求到资料，我们再把它加回来，我们只留必要的参数就好了。删除，然后 order sd 看起来像是排序的网页的页面，然后是哪一种模式？那边 drop source 感觉也不是必要的，后面的 main thread 也不是，感觉也不是必要的，就先删除，留最干净的程式语言，然后按再重新送出一次。好，那这里就是我们确认说删除之后还是可以成功请求到资料，那就代表说现在的 Python 程式是可以运作的。但是我们现在是 JSON 的资料，我们要把它存成像上面这种 data frame 的格式。那怎么做呢？我们就来把它从里面取得我们要 JSON 里面的 data，JSON 里面的 data。好，那 data 里面也有直缺的资料是放在这边。放在 query，然后不是在 query 的话，我们看一下这边的 case。好，我们可以看到说，data 下面有这些资讯，就是我们来找一下我们要的资料在哪里。说 data 下面有 query，刚刚试过不是在 query，那也有 filter ESC，那看起来也没有，放在 query ESC，那也不是我们要的直觉资料，再继续往下找。好，那我们发现是在 list 里面，那 list 里面就有一些用 list 里面存各式各样的直缺。好，那我们这时候就可以去知道说它是在 list。那我们还要再做一件事情，是要把它存成是 data frame 的格式了。所以说，我们就把它用 data pd 点 data frame，enter。好，那这时候我们就可以看到说有30 P 准确资料，然后也有各式各样的栏位在这边。
那我们就可以把它放进来这边，转成，我们把它叫做 df，我们也可以呼叫 df 来看。好，这时候我们的第一个练习题就完成了。我们练习透过 Python 来跟104的网站请求资料。那因为104网站会侦测说你是不是机器人，所以说它就会在这里面加入 user agent。我们需要加入 user agent，跟对方伺服器说我是有用浏览器来开的，以及我在来你的网站之前，也有在你的首页。那这时候我们就伺服器，对方伺服器就检查了这两个项目，然后判断，诶，你是通过的，就让你来成功请求到资料。好，那这里的结果就跟上面这里一样，我就把下面的隐藏起来。那这是第一个练习题目，我们练习通过 Python 跟伺服器建立连线。那接着呢？接着我们练习第二个题目。第二个题目是我们要透过回圈来生成网址。那这个是在做什么事情呢？我们刚刚有练习过说，我们刚刚是练习说，通过 Python 跟其中一个网站，其中一个网址去请求资料，然后存成 data frame。但是我们有发现说，我们只要透过更换这个 page 一、page 二、page 三、page 四，更换的话，我们就可以让 Python 重新请求，跟对方伺服器请求资料，就可以去抓到更多的资料。所以说，我们就要练习用 Python 搭配回圈去生成这种一系列的网址，然后每生成一个网址，就让 Python 跟伺服器请求一次资料。好，那其实程式码跟刚刚蛮相似的。我们把它做一些拆解跟说明。那 headers 就是刚刚前面加入的判断机制。那我们会有一个 df，df 的话就是用来存放每一次的 request 的资料。然后，比方说我就放第零个分页、第一个分页、第二个分页、第三个分页的资料，然后最后再把它串接起来。好，那在接下来我们的 for page in range 11到10的话。这边就是说我生成一个序列，从一一直数到十。那这个为什么要生成呢？生成的原因是因为我要在这个网址里面加入不同的页数，第一页、第二页、第三页，就是每一个回圈，第一个回圈的时候，URL 是第一页，第二个回圈的时候是第二页。那在这个回圈生成之后，我马上就让它去 request 新的资料。那 request 完之后，我就把它存成。资料存下来，存到 NDF 里面。那最后我就把 DF 的这个 list，把 NDF 放在 DF 这个 list 里面。所以说我第一个回圈执行下来就放到 DF，那执行第二个就放回来。那执行了10次之后，我就有10次失比资料，然后最后再 concat 起来。那最后中间是有加一个。判断说，我这一次刚刚我说我们要检查每一次的请求的资料回传笔数是不是小于30，如果小于30的话，我们就让它跳脱回圈，没有必要再。比方说，我查到第五个分页的时候，它就已经只有20笔资料，那显然就是没有第六个分页跟第七个分页的后面的分页就没有资料了嘛。所以说，我就在这边把它小于30就给它跳脱回圈。那我们实际执行一次。那我们看一下，我们用了2秒钟的时间，就瞬间把10个分页的资料都抓下来了。那这里看，我们可以看一下，检查一下我们的资料，从第0笔一直到第280笔这样子。好，那这边练习的核心就在于这一个，再把它单独复制出来给大家看一次。我们是用 page。用 for page 这样子，这是一个简单的回圈，我们让它每一个回圈去让它生成1到9的序列。那我把这个 page 放在这个 string
里面的 page 参数后面，就说第一个回圈就让它 page 等于一，第二个回圈 page 等于二，那我们就可以再执行一次。然后 print 出来，好，那这时候我们就可以让它看到作为 page 一到 page 九。这时候我们再串接回去第一个练习题，就是第一个练习题就让它去 request 这个网址拿回资料，然后再去 request 第二个网址拿回资料，快第三个网址，那最后再把每一次的查询都叫做 df， 然后查完之后就放在每次查询就做 ndf， 然后把 ndf 放在 df 的 list 里面，最后再把它全部 concat 起来，最后再把它全部 concat 起来，就把它像 Excel 里面，就像 Excel 把它一直复制串接在旧的资料表的下面，那最后我们就会很成功的用回圈来生成网址以及收集资料了。所以我们这样子执行之后，它就有280笔资料在这边。那接下来第三个练习题是我们要细分查询条件嘛？那细分查询条件这边就有一些资料处理比较细节的工作，那我拆解出来给大家看。我们刚刚前面有找到说我们的这个网址，打开的时候它是像这个样子，就是台北市什么区，它是一个 list， 然后里面是很多 JSON 的 format 的格式。那我们来看一下说我们直接请求资料会长什么样子。我们直接执行起来的时候会变成这个样子，就是很多的就是很多个地区，然后也除了台湾下面还有很多个地区，然后地区下面有很多县市跟区域，就是我们这时候我们就会去把它转换成 data frame， 重度查询，就是我们就可以看到说它总共有七个地区，每个地区下面有很多个县市跟很多个县市，县市下面有很多个区。那我们这时候其实可以用 pandas 的一个函数叫 export， 就是用一个 export 的函数。那 export 的函数是指说，当我有比方说台湾地区下面这一个有台北有22个县市好了，它就会把台湾地区变成20个 row， 然后就台北市、新北市，然后桃园、宜兰等等的这样子，把 list 里面的东西把它拆解出很多个 row， 那其他的栏位就维持不变。就说我们就可以看到说，在这边用 array code 去先 request 这个网址之后，然后把它存成 array code 的变数，然后再把它 export 出来。好，我执行一次。那我们现在就看到说，现在是台北市，可是台北市下面有很多个区，新北市下面很多个区，宜兰市下面很多个区。所以说我就会用 export 函数去把这个 n 栏位里面的 list 拆解出来。所以说我目前看有20个县市的话呢，我们用 export 来看一下它变成什么样子。那 array code export 出来之后，它就变成有365个县市。那每一个市里面它就有很多个区，每个区里面又有很多的名称跟代号，所以我们就可以做一些资料的整理。比方说我从 N 里面去拿出 DNC， 然后从 N 里面去拿出它的编号。那最后面我们就选择我们需要用的栏位。好，那我们执行送出。那这个最后就是我们要的栏位资讯了，就是有什么县市、什么区这样子，然后区的代号。那这个有区的代号，我们就可以用来做后面细分查询条件的时候，把它去，
把它放到我们的 Query Stream 里面。那植物的部分也是一样，那植物这边我们没有用到，我们把它隐藏起来。但是产业的话就是像刚刚跟一样的处理逻辑，那也是很快速的执行给大家看一次。那我找到 industry 的这个资料之后，我把它 request， 就是把 request 它的资料，然后把它放到 data frame 里面，它的资料会是这个样子。各个产业下面有很多，就是大的产业类型都有中向的产业类型，它下面有很多个产业类型，然后它的名称跟代号。所以说我用 export 函数去把原本的16个的产业把它展开执行之后，这时候它就变成有，如果我们细分到第二类的话，它就有66个产业的纵向。那纵向的话，我们一样是去把它拿出来，提取出它的名称、它的编号，以及它还有小类的职缺类型。那我把它拿出来执行，我们可以看到说，批发零售业下面有三个，有批发业、零售业跟传播直销，但是批发业下面又有分细项的产业分类，比方说批发里面的农畜水产、零售，还有等等的项目就是很多，所以说我们可以再进一步的去把它拆解出来，把它拆开来 N2 这样子，然后从 N2 里面，现在是到中项的时候有66个类别，我们把它拆解开来看一下有多少个类。好，那我们再拆解到细项的话，它就有280个类的产业类型、产业细项。那产业细项之后，它一样有名称、中文名称跟它的编号，所以说我们就可以把它用 Lambda 的方式把它拿出它的 DES 跟它的 NO。然后我们去只保留我们需要的栏位按执行，最后就是看到我们会看到很干净的282个的产业类别，那分别是产业的大类、产业大类的编号、产业的中类、中类的编号以及产业系列和系列的编号。好，那我们有了地区的编号，也有了产业的编号之后呢，那这时候我们就可以用回圈，然后去生成各式各样的网址。那我在后，主要这个步骤，它主要的核心在于说，我们用了三个回圈，我们是先去侦测说到底有哪些县市，那比方说比方说22个县市或者是360个乡镇，我们就把它清单列出来，然后每一个县市或者乡镇的时候，我们又去看一下说总共有多少个职缺，独立的职缺也是把它列出来，然后最后再用 for 回圈去生成第一页到第100页，然后把这一段复制出来，先复制。那生成不同的网址后面接的东西其实就跟前面的是一样的，就是我们去请求这个网址的资料，然后把它放到 data frame 里面，然后把请求过来资料放到 df， 那后面其实都一样，就不重复说明。那我们来执行看看中间这三个。那我们尝试把上面的这个复制下来之后，那我们可以看一下说，我们让它印出来看一下它会输出怎样的结果。那因为这边的县市刚刚有看有365个，那产业有200多个，然后每个又有100个分页的话，这样直接输出会太复杂，所以我在这边让它用1到10页当做范例，然后只让它用一个县市来做测试就好了。我们来查询看看，输出，少了一个 print。
那这时候呢，我们就可以看到我们印出来的结果。一到十页有点多，改它改成一到五页。我们可以看到说，它会先从一到五页前面产业跟地区，它都不会动。到了一二三四五之后呢，到一二三四之后，它就会到下一个，就是从地区，因为我们第二层是地区，就从1100开始到200。然后到一二三四之后又换300这样子，那它就会这边动完之后，产业动完之后，它就会再换下一个地区这样子。好，那我们再把它删除。所以说这一段其实就是跟前面练习二来比的话，就只是加入这三行。那实际上我们在执行的时候啊，然后。因为像刚刚说的，网络上当我们查询资料量一大，就是有时候就会不小心出现错误。出现错误的原因是因为对方伺服器可能太忙碌，他来不及给我们要的资料，或者是一些可能被侦测反爬虫，它暂时阻断你连线的时候，我们就会出现错误。所以说，我们用 for 回圈的时候，我们会看到这种错误，就是远端伺服器强制关闭一个现存的连线。他发现你请求太频繁了，他就先把你的关掉，暂时关掉，然后可能等过一阵子之后再让你重新连线。好，那所以说，这里是我们说的第三个练习题，就是我们生成之后，可是它会遇到一个被对方伺服器强制关闭的情况，就是发生错误。但是我们下一个练习就是要有容错机制。好，那容错机制其实。也是微调至上面的程式语言，就是我们原本是用 for 回圈，从第零页直接生成第零页到100页的结果，但是我们在这边我们改成用 while 回圈，我们改成 while 回圈的话，从第零页第一页开始爬资料，第一页开始放到资料里面，那我们就让它尝试去让它 try 去请求资料，如果成功的话呢，我在这边 page 等于 page 加一，那只要当我的page 还小于100的时候，我就让它继续执行，直到到了100页，我就再换，就换下一个产业地区。那这个程式嘛，到时候我会再提供给大家，让大家可以直接在Colab 上面直接去尝试执行，看看结果。好，那我们容错机制其实改的地方就是在从 for 回圈改成 while 回圈，然后有加入 try 的机制。失败的话，我们就让它停留在原本的 page，重新再请求一次资料。那成功的话，就让它 page 等于 page 加一。那因为这个要执行1小时52分钟比较久，所以我在这里就不执行给大家看了。那大家有兴趣在这里去执行。好，那如果我们最后成功把资料全部都储存，都在 Python 里面整理好了，就放在 DF 嘛。那 DF 的话，我们就可以让它去保存资料。那常见的保存资料方式有 to Excel、to CSV、to Pico。那我在这边，我回到我的 PPT 跟大家说明。好，那练习一就是加入 headers，它重点是加入 headers。练习二的话，是我们要练习用 for 回圈去生成不同的网址，然后去请求资料。那练习三的话，是我们要根据产业跟地区去做查询的细分，让我们可以把完整的程式码抓下来。但是这样子执行之后，网站会侦测到你在大量的抓取资料，它会关闭你的连线。所以说，我们就会练习四，就是用 for 回圈，改 for 回圈改成 while 回圈。当我们成功请求到资料的时候，page 对 page 加一；失败的时候，就重新在原有的页面继续请求资料。好，那最后保存资料常见的有这三种，那就是用 Pico，我自己是最喜欢 Pico，那因为它会完整的保留你资料的栏位跟规格，比方说你在 Python 的日期栏位是日期的格式，那你可以存成 Pico 之后，下次读取它就一样是 Pico，可是日期如果存成是比方说文字档的话，它下次读取的时候，它会重新判断说，诶，这好像是自串的栏位。它就会把日期把它判断成是自串等等的，所以说我们就
在保存掉之后，我们可以选择一个对我们来说比较合适的储存方式。那 Pico 是完整保存，资料栏位跟规格，但是储存空间比较大。那存成 Excel 的话，是我们用存成 Excel 之后，我们可以用 Excel 很轻易、很快速的去编辑。那但是它很容易会遇到非法资源的错误。那比方说，像是很多有很多特殊符号，或者是一些，比方说 emoji 好了，那它就会比较容易会遇到储存错误。那另外一个需要注意的是，Excel 它资料如果是超过100万笔，就是 XLSX，如果超过100万笔的话，后面的资料会被丢弃，这是大家在使用的时候也要小心的。那图 CSV 的话，我们会需要去留意说，我们切割栏位的字元是用逗号吗？还是用比方说分号，或者是其他的特殊符号？那你如果用逗号的话，也要小心说文本中会不会有一些，比方说职缺描述本身就已经是逗号了。那如果是这样子的话，你就要小心它在切分栏位的时候，不要就会不容易会不小心把原本是一个栏位，把它变成是不同的栏位，把这栏位的格式全部跑掉。好，那最后一步就是，当我们很辛苦的开发完之后，我们可以去设定工作排程，让程式自动化。那因为这个就相对单纯，就是大家可以自己去，就是这个 Python script 这个下面的连接，自己去找更多资料。那工作排程你就可以去设定说，我要在跟电脑说，我要在几点几分几秒去执行我的程式。可以去设定可能周期性，可能是每周或者是每天几点，然后去让电脑自己去跑这样子。那在这边可以去设定说是你只有你这账号登录才执行，还是不管是哪个使用者登录都执行这样子。那透过工作排程去跟电脑说我要执行我的 Python 程式，那我就可以让我的 Python 程式自动化，自动去收集我们要的资料了。好，那最后的总结是希望大家听完之后会知道的有一些开发的心法，就是我们要先评估开发的成本有没有替代方案，然后建立连线之后，我们要去找出来说要加入哪些 headers，然后可以让我们跟伺服器成功取得联系。那我们辛苦开发完爬虫程式之后，我们要回头检视一下有没有冗余，或者是冗余的程式码或者是流程。那我们把它移除之后，可以增加我们爬虫的效率。那第四个是爬虫的时候会有很多的奇怪状况，就是我们要有一些容错的机制，比方说不要用 for 回圈，用 while 回圈可能会更合适一些。那后面还有第五个心法，在这边没有讲到，可是跟大家说明一下概念。就是当我们的资料量一大，我们目前只有到30万笔，电脑可能还跑得动。可是如果你未来有一天要抓比较大量的资料的话，如果有一天你要抓的是100万笔、200万笔资料，你可能没有办法把全部资料都抓进 Python，然后再一次把它存起来。那当你要抓大量资料，建议你是就是一次 request 就把它存到电脑里面，然后就从 Python 的记忆体中把它清除掉，继续抓下一笔资料。那这样子的方式就比较不会吃到你的记忆体。那遇到错误的时候，也可以从你错误的阶段再开始就好了。那最后就是爬虫，最重要的还是要有耐心，因为爬虫会遇到各式各样千奇百怪的错误，那就是要有耐心的去完成它。后面是跟大家分享一下我蛮推荐的学习资源，像是 R 语言啊、R 语言翻转教室、机器学习百日马拉松、那 Udemy、然后 Udacity 跟 Coursera 也是一些线上的学习平台，那课程也都蛮便宜的。那些社群的话，就是推荐 PyCon 跟 Data Science Meetup。今天要分享的爬虫，其实大家也可以在大树软体有限公司，在上面有非常多的爬虫的资源跟影片，就让你可以去学那些 Python 的应用，可以在上面看 PyCon US、PyCon 台湾、PyData。后面是，也蛮推荐大家就是 TED，就是可以去学一下说很会演讲的他们是怎么样去传递他们的信念跟价值，那对于你未来职涯也是会有帮助的。那最后跟大家工商一下，就是我有开发一个 Facebook 的爬虫套件，那你可以在这个上面去很快速的收集到我们要的资料。那你执行之后呢，你就会看到说，可以搜寻特定粉丝页上面的人跟贴文、跟 Page ID、Post ID 等等，然后以及就是我们在收集一些各个粉丝专业的资讯的时候是非常便利的。
那目前就是蛮推荐大家使用，都这些都是开源免费使用的。那最后有问题的话，欢迎大家提问，谢谢大家。好，那我们的 talk 时间到这里结束，那接下来是 Q&A 的时间，那让我们来看一下目前有什么问题。好，那目前第一个问题是，想问讲者在写定期执行的爬虫的时候，通常是如何判断网页上面的内容有没有变更过，以减少爬虫需要爬的资料数量呢？谢谢。好，那这个问题，通常我们要减少爬虫的工作量的话，我们会把网址存下来，然后就是我会收集一批已经爬过的网址清单。如果我下次遇到同样的网址，就是我下次再收集要爬资料的清单，有遇到这个网址，我就不会重复爬。但是这样子做的话，就是说自己有没有变更的话，还是要实际去 request 资料，就是实际跟伺服器要过资料，才知道说回传的结果有没有变更。那如果有实际变更过的话，其实也没有去真正的减少工作量。所以说是我的话，我就会去限定时间范围。那举个例子，就是比方说某个 Facebook 的粉丝页，它开了10年，10年之间每天都有发文，那我会去限制说3个月内的资料，我就每天抓。那如果是有更新或调整的话，我就放最新的结果。那就我因为我是抓3个月，我就不用把10年之间的所有贴文都抓完。好，好的，回到。那谢谢。OK，那让我进入第二个问题。好，那先前曾写过一个爬虫使用 Colab 等线上服务执行的时候可以取得资料，但是在 headers body 内容都相同的情况下，在 local 端用不同的 proxy 运行都会被挡下来。想问讲者有遇过这种网站吗？OK，哦，好，那其实这就是很典型的反爬虫机制，那就是因为你在 Colab 可以通，可是你在 local 端不能通，那其实就是因为你在 local 端被侦测到你是机器人嘛。那通常被这种被绑下来的原因有很多种，那举个例子，最简单的像是104，它可能就是设定 headers，那就然后来判断。那有些比较进阶，它会用 cookie，或者是有些是要登录。那有些是要放query string 或者是 payload，就是它还放很多参数。那还有些会限制 IP 在一定时间内的连线次数。我猜这个提问的人遇到的是这个情况。那有些是要验证的。那我自己的建议是说，我们知道说现在本地端被挡的话，那我们就尝试把问题先拆解出来，因为我们把常见的被侦测反爬虫机制的情况列出来，一个去测试。然后去，那你如果有一些开发经验，你会知道说哪些要优先测试，哪些慢一点这样子，那就会增加你爬虫的效率。好，谢谢。那接下来第三个问题是，想请问网站如果不能够抓取 JSON 的话，那该如何爬虫才能够效率的爬取网页资讯呢？以及如何在以及在除错之错除错的机制上该如何调整？谢谢。好，那我觉得就是如果网站它本身没有提供 JSON 的话，那你就会需要去用 Google 去慢慢的 parse 资料，去解析网站回传的资料，你就会去定位，比方说 soup 点 select 或者是 soup 点 find 这样子。那你要去慢慢的去从复杂的网站的结构之后，就去定位你要的资料，然后一个一个去找。那至于说怎么样更快的话，其实你用 Bundle Search，就是你有一些经验，你就会知道说怎么样，你可以去多做一些测试，那可以去找到说，其实 Bundle Search 它虽然语法很单纯、很简单，可是你用不同的方式来做，你还是会发现它查询会有定位的效能的差异这样子。OK，那还有点时间，那我们先继续下去。好，那下一个问题是，方便往上卷一下吗？好，那不然我先问一下，latest question 好了。那老师好，想请问如果超过10万笔资料的时候，你会选择如何呈现呢？呈现，有点不是很清楚说
这一题要问的问题，可是我猜可能是，比方说你在存资料，存像 Excel 它有新版跟旧版，旧版是 XLS， 新版是 XLS X。那 XLS 的话，你存资料超过10万笔，它就会被超过6万笔，它就被截断。然后 XLS X的话，就是它就是 Excel 2010之后的版本，你可以存到104万笔资料。那你可以去，如果你要存资料，然后，你超过十万笔的话，你就要去选择合适的存储存方式。甚至你如果超过100万笔，可能会建议你存成文字档，或者是直接 to SQL， 或者是存成 PGO 会比较合适。好 ，OK， 那下一个问题，老师好，我想请问一下。发出 request 的时候，在什么情形下会安排 time.sleep？ 此外，会依照什么样的回馈来调整 time.sleep 的设定值呢？好，那这个问题我觉得蛮有意思的，就是像是台湾证券交易所，像是台湾证券交易所的话，你就是会去每五秒去 re， 它会限制有一个开发好的爬虫到点的 TWS 档。他就是会跟你说，你要每五秒休息五秒再打一次。但是这个为什么是五秒？你就可以去多做尝试。比方说，你一开始先设定那个每次 request 休息一秒，那看会不会被打。会的话，你就再去把它，就是把它变成两秒，然后看会不会被打。会的话，就慢慢的去尝试那个网站的底线。这样讲有点不好，可是就是去找它的底线。那以台湾证券交易所的话，其实它会限制说每个 request 要限制五秒，但是你如果去用 session then get， 就是说你用 session 的方式去请求资料的话，其实它只要休息一秒就可以了。所以说到底休息几秒，看你要不要休息的话，你就实际去测试。被挡的话，你就开始加 sleep， 然后时间从少慢慢加到多这样子。好 ，OK， 了解。那让我们进入下一个问题。好，那想请问该如何处理 FB 或是任意网站的反爬虫？因为之前都想做一个即时转贴 FB 粉丝页的爬虫程式，但是没有转贴多少天就被 FB 挡住了。那 UA 之类的都有处理的，换了 IP 也是一样。谢谢。OK， 好，我这个我目前有开发一个 Facebook 的爬虫套件。那你如果是使用者的话，其实我觉得你可以直接用我的，因为我已经有处理过一些反爬虫机制了。那你如果是想要知道说怎么样可以不要被挡的话，其实就是我就举个例子，像是 Facebook 它有网页版，有手机版，甚至手机版还有一个 Embedded 的版本，就是第三种最简化，给一些设备和运算效能最差的手机用的入口网站。我觉得你不一定要用。如果你在其中一个入口遇到很强大的反爬虫机制会锁你的话，你就换下简单一点的入口网站。如果还是破解不了，就换最简单的这样子。你就是去多尝试各种不同可以取得资料的管道。那对那边如果克服不了它，你就找另外一个入口。